新婚夜，大壮刚侧过身，想跟新媳妇翠儿亲近亲近，后脊梁骨就传来他爹一声重重的咳嗽。那点刚冒头的心思瞬间就蔫了下去。翠儿更是又骚又恼，哪有洞房花烛夜还跟公婆挤在一张炕上的道理。他一咕噜爬起来，抹黑套上衣裳就往外走。大壮慌手慌脚的，他拉着鞋赶紧追了出去。翠儿早知道大壮家底子薄，可万万没想到能穷到这份上。眼前是漫无边际的山野，身后就一间摇摇欲坠的破草屋。家里头摊着个神志不清的老娘，还杵着个光耍嘴皮子不干活的老爹。这些苦翠儿咬咬牙都能忍，唯独这炕上挤着一家老小的窘迫，他实在咽不下这口气。男女有别，夜里连个安稳觉都睡不成，这往后的日子可咋熬啊？翠儿蹲在院子里那棵老槐树下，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啪嗒啪嗒往下掉。大壮站在一旁，搓着粗糙的大手，嗫嚅着半天才憋出一句：翠儿，委屈你了，咱家就这条件。翠儿抹了一把眼泪，抬头看着大壮，声音虽然带着哭腔，却透着股狠劲。大壮，我不嫌穷，可人活一张脸，树活一张皮，咱俩得有个自个儿的窝，哪怕是茅草棚子，只要是咱两口子的，我干活都有劲儿。大壮看着媳妇那双透亮的眼睛，心头一热，咬牙应了下来。成，明天一早我就上山砍木头，咱在院子角搭个偏房。第二天鸡叫头遍，大壮就背上柴刀准备出门，可刚跨出门槛，就被他爹王老歪给叫住了。王老歪披着个破棉袄，倚在门框上，旱烟袋锅子敲得哒哒响。大壮，干啥去？缸里没水了，不去挑水，倒想着折腾那没用的。我告诉你，老祖宗留下的规矩，一家人就该热热闹闹挤在一起，盖啥偏房，浪费那力气。大壮是个闷葫芦，被爹这么一嗓子吼得不敢回嘴。翠儿从屋里走出来，接过大壮手里的绳套，平静地对公公说：爹，大壮去砍树，我去挑水。这屋子挤，以后咱家人口多了更转不开身，盖个偏房也是为了往后子孙后代着想。王老歪眼珠子一翻，啐了一口唾沫：随你们折腾，到时候没米下锅，可别哭着喊着问我要。翠儿挑着两只大桶，深一脚浅一脚地往几里外的西涧走。山路坎坷，石子个脚，扁担把肩膀压得生疼，可他心里憋着火。等他挑着水回来，肩膀已经肿起老高。大壮也回来了，背上背着几根瘦巴巴的沙木，手上满是倒刺。两人顾不上吃饭，就在老槐树旁边的空地上开工了。大壮挖坑埋桩，翠儿去割山草编篱笆墙。可到了半下午，王老歪又在屋檐下阴阳怪气开了。那木头那么细，山风一吹就倒，那篱笆墙漏风，冬天非冻死你们不可。翠儿不搭理他，低头干活。大壮娘趴在窗户根，嘴里碎碎念着听不懂的话，一会儿哭一会儿笑。翠儿心里酸楚，却更坚定了要盖房的念头。忙活了5、6天，偏房总算有了个雏形。虽说只是泥巴糊墙，茅草盖顶，但好歹是个独立的空间。翠儿甚至从娘家带来的包袱里翻出一块干净的蓝印花布，打算当窗帘使。可天公不作美，这天夜里，山里突然刮起了狂风，紧接着暴雨如注。轰隆一声巨响，翠儿和大壮从大炕上惊醒。两人顾不得穿鞋，冲到院子里一看，心都凉了大半截。那是还没干透的泥墙，在暴雨的冲刷下塌了一半，新搭的房梁也歪了，眼看就要散架。我就说白费力气吧。王老歪在里屋探出个脑袋，不仅没帮手，反而像看笑话似的，老天爷都不让你们盖，消停待着吧。翠儿站在雨里，浑身湿透，看着辛辛苦苦建起的窝毁于一旦，他没哭，只是死死攥着拳头。大壮急得要去扶墙，被翠儿拉住了。大壮，这泥不行，山里的土太酥，咱得想别的辙。第二天天刚放晴，翠儿就带着大壮往后山深处走。咱不去砍树了，咱去搬石头。
翠儿指着一处陡峭的崖壁说：“用石块垒墙，地基扎得深，风吹不倒，雨淋不坏。”大壮犯了难：“翠儿，那石头沉，咱又没牛车，全靠肩膀背，得干到啥时候？一天搬10块，10天就是100块。只要心不嫌累，房子总能盖起来。”就这样，两口子开始了漫长的愚公移山。每天，大壮背着沉重的石块，翠儿在后面拖着，两人一步一个脚印往家挪。有一天，大壮在崖缝里撬石头时，突然发现石缝里长着一种通体乌黑、叶片却闪着银光的野草。翠儿博闻强记，想起小时候听爷爷说过，山里有一种乌金草，专治疯癫癔症，只是极其罕见。翠儿小心翼翼地把这草挖出来，回家熬成汤药，一勺一勺喂给神志不清的婆婆喝。没过几天，婆婆那双混沌的眼睛竟然清亮了不少，虽然还是不大说话，但起码知道冷热，甚至能帮着翠儿烧火做饭了。王老歪见老婆子好转，脸色也比往常好看了些，虽说嘴上还是不闲着，但偶尔也会帮着搬2块小石头。就在石头房盖到1人高的时候，麻烦又来了。石缝之间需要粘合剂，村里人都用糯米制掺石灰，可大壮家连饭都吃不饱，哪来的糯米？翠儿愁得围着院子里的老槐树转圈。突然，他发现老槐树的树皮缝里流出一种粘稠的乳白色的树胶，他随手抹了一把，粘在石头上，没一会儿竟然粘得死死。翠儿灵机一动，叫上大壮收集这种树胶，掺上山里的草木灰和细沙。这种法子虽然慢，但干了之后比石灰还要结实。就在两口子忙得热火朝天时，村里出了一桩怪事。镇上最有名的药铺掌柜来到村里，到处打听谁家挖到了乌金草。原来这种草是名贵药材，千金难求。掌柜循着味儿找到了大壮家，一进门就看中了那偏房石缝里塞着的翠儿顺手种下的几株新草。哎呀呀，这可是极品啊！掌柜一拍大腿，当场掏出10块沉甸甸的大洋，这些草我要了，以后你们挖多少我收多少。王老歪一看那银元，眼珠子都快飞出来了，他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多钱，一时间看翠儿的眼神就像看着财神爷。有了这笔钱，翠儿和大壮不再盖偏房了。翠儿请了村里的匠人，买了青砖带瓦，就在老槐树旁盖起了一排宽敞明亮的大瓦房。新房落成那天，村里张灯结彩。翠儿特意给公公婆婆留了向阳的大屋，宽敞的炕头上铺着软和的新褥子。王老歪穿着新做的对襟褂子，笑得合不拢嘴，逢人就说：“我这儿媳妇那是天上的织女下凡，地上的财神进门呐。”大壮娘也利索了，拉着翠儿的手，眼眶通红。夜里，翠儿和大壮回到了属于他们自己的新屋。屋子里飘着淡淡的槐木香，窗台上摆着那株带给他们好运的乌金草。大壮关上房门，看着烛火映衬下的翠儿，心疼地拉起她的手，只见那上面满是老茧和伤痕。翠儿，苦了你了。大壮嗓音有些沙哑。翠儿靠在他宽厚的胸膛上，满足地笑了。大壮，只要人心往一块使，这世上就没有翻不过去的山，盖不起来的房。日子一天天红火起来，翠儿不仅带着大壮种药材发了家，还带动了全村的人一起富裕。后山那片原本荒凉的山坡，被他们种满了药材，远近闻名。而那棵老槐树依然静静地立在院子里，见证着这一家人的同心协力。故事听到这儿，祝您的生活也能像大壮和翠儿一样，先苦后甜，家和万事兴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结局，请给我点一个关注，您的支持是我创作的最大动力。愿您福气满满，生活顺遂。